阿贝，我来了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B A Y 阿贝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要来跟大家分享是七之三十二这一关要怎么过。那么要先在这边跟大家说一声不好意思，我这个七之三十二的回放，我不小心把它点掉了，所以不见了。不过没关系哦，我们这边呢来跟大家讲解一下。那阿贝呢，这个阵容上面有稍微做一个调整。因为本来阿贝是用这个阵容去挑战七之三十二，可是即便我拿到了先手，我已经拿到先手了，不过还是对手的这个春丽都先放出了必杀技，那就变成很困扰，这样完全就没办法打。因为对手只要放出这个春丽放出必杀技之后，我就直接灭团了。所以说呢，阿贝这边就做了一个很关键的调整哦，阿贝是把这个阿贝尔给换下去，然后换上了一个 Kami。 那为什么要换上 Kami 呢？因为他的速度是比阿贝尔快上很多，那就意味着我们累积必杀值的这个速度就会变快。所以说换上 Kami 之后，我们获得先手，我们就有机会这个必杀技是可以比对手还要快放出来的。那么我们第一个放出必杀技之后，就是放这个，这叫什么？马扣斗。马扣斗他的第一招必杀技非常的强悍，就是基本上他在释放必杀技的期间，然后对手呢就完全没办法放必杀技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只要比对手快，先放出了这个马扣斗的必杀技之后，那他跳起来正在释放这个必杀技的期间，如果对手放了必杀技，他等于说他的必杀技就会直接被我们断掉。这就是这一招 OP 的一个地方哦，非常的 OP 哦。那我们就是因为换上了 Kami， 然后有机会抢到了先手权，然后再用 Makoto 去把对手的必杀技给断掉哦，然后我们这一关就可以过了。好，那我们今天这一集的分享呢就到这边，之后还会陆陆续续的跟大家分享更多精彩的攻略，记得订阅并且开启小铃铛，你才不会错过阿贝最新的资讯。那我们就下集再见，拜拜。